我们刚刚二至三节主要让各位的回顾的就是，如果一堆力量或一堆向量都是平面向量，我们怎么样找到它的 X 跟 Y 方向的分量，以及如何利用分量的加法把这几个力量做出，这几个分量的和做出来，做成它的合力 resultant。那第四小节我们现在就告诉各位，假定这个工作键可以当做一个指点，受到外力是达到平衡时候它的力量之间的关系是。那这边我们也是一样，我们先只谈到二维的。我再重复一次我上课开始讲的，所谓的二维指的是作用在指点上的所有的外力都可以被同一个平面包含，我们就把那个平面叫 XY 平面，这种就是二维。如果作用在一个指点上的外力没有办法被同一个平面包含的，那我们就叫做三维状况，那个是我们在第五小节会谈到。那这边首先就讲的什么，我们先给平衡下一个定义，任何一个指点受到外力，如果这个的指点是静止不动，或者这个指点一直是以等速率做直线运动，这两种情形下我们都说指点达到平衡。听好，大家习惯是说所谓的平衡就是指点不动，那只是一部分。如果指点有在动，但是它是以等速率，也就是说速度的大小不变，方向也不变，就是速率等速率直线移动，这种我们也叫平衡状态。这两种都叫平衡状态。那依据牛顿的第一运动定律，我们知道如果一个指点是达到平衡状态的时候，作用在这指点上所有的外力和必须是要等于零，或者也另外一种讲法是说，作用在这个指点上的外力不会改变指点的运动状态，也就是你们所说的静者恒静，动者恒动。如果指点原来静止不动还是静止不动，原来是等速率移动还是等速率移动，这种时候都叫做平衡。那我们把这两个合在一起，我们最后得到一个很单纯的结论，那就是我们这一小节的重点。如果一个物体可以被当作指点，记得一定要当作指点了，如果一个物体可以被当作指点，而且受到外力作用，如果指点是平衡状态，那作用在指点上所有的外力和，也就我们刚刚讲那个 R 一定要等于零。 If and only if， 这个就是充分必要条件，所谓的弱且为弱，也就这整个一句话就是说，一个指点达到平衡的充分必要条件就是外力和等于零，指点平衡，外力和等于零，外力和等于零，指点就达到平衡，这是弱且为弱，这是考虑到指点的哈特殊的状况。我们前面谈过，如果有一个钢体是一个物体，它作用在这个物体上所有的外力作用线都集中在同一点，那这个物体我们就可以把它当作指点，虽然它是一个物体，它有它的形状， OK， 这我们就可以把它当作指点。所以在这种情形下，我们也可以说这个物体达到平衡的充分必要条件就是作用在这物体上的外力和等于零。但要注意到，当我这个时候谈这个物体的时候，有一个很重要的先决条件，作用在这个物体上的所有的外力作用线一定要集中在同一点，也就等于说，如果我们谈到这个物体所谓的钢体，它真正的平衡的条件不只是单纯的外力和等于零，这个时候是特殊条件，因为这个物体我们根本就把它当作指点，因为作用在物体上所有的外力它的作用线都经过同一点。反过来讲，如果有一个物体所有它的外力的作用线没有完全聚在同一点，你就不能把它当指点，那它的平衡条件就不只是单纯的外力和等于零，还有考虑到那个力矩的效果。所以我们先把指点问题拿出来讨论，它的就是外力和
等于零，而我们刚已经知道怎么算它的外力和了。那这边有一个特殊状况，如果这边是有一个指点，只有两个力，强调只有两个力作用在上面，那这个指点万一是平衡的话，这两个力一定是大小相等，方向相反，像图形上所看的。如果一个指点只有两个力作用，单纯的只有两个力，而这个指点是平衡的话，因为外力和要等于零， A 加 B 要等于零， A 一定要等于负 B， 所以这两个力量一定大小相等，方向相反。好，补充说明一下，因为第二章很多，尤其是刚刚前面那两三节主要都是复习的，所以我讲的比较快啊。真正的我会判断各位没有还不是完全熟到，我们就稍微慢一点。另外这一点，如果一个指点有好几个外力作用，超过两个以上，因为它外力和等于零，所以我把这几个外力头尾这样子相接，接在一起，它的和一定要回到原来的点，因为这样子的话，这整个相起来才会等于零嘛。OK， 也就等于说，如果这三个外力，这三个力量加起来的结果，不是三个，抱歉啊，是四个。如果这四个外力加起来结果等于零的话，我头尾相接就一定要回到原点。如果没有回到原点，它这几个力的和就不会等于零。所以我们得到的结论是，如果一个指点受到两个以上，就三个以上好了，包括三个的外力作用，万一指点平衡，这些外力它头尾相接起来一定会变成一个封闭的多边形，四个外力相加它一定会回到原点，因为它不回到原点，它的和就不会为零。这边比较空，我们举给我看，如果我有四个力量相加，加到最后变成这样子，那它的和就是这条线，那就不会为零了。所以要为零的话，这个一定要连过去，就像这边这个图所示的，是个封闭的多边形。但这也就看出来我们为什么要学用分量来做加法，因为比如说是现在你所看到的这个多边形的话，我知道的这三个，我要求这一个，这个几何问题就看起来有点啰嗦了，不是很好做的，所以我们用分量的加法比较容易一点。因此我们最后得到结论，如果一个指点受到几个外力，而且指点是平衡的话，它的外力和要等于零，而它的外力和它的外力每个方向的分量等于它每一个单独的那个外力沿着那个 X 方向的分量，所以呢我们最后得到了，对不起，这个结果，这个就是一个指点受到的是二维的力量，达到平衡时候它的平衡方程式，每一个力沿着 X 方向的分量和等于零，每一个力沿着 Y 方向的分量和等于零，两个方程式我可以解出两个未知数，每一个指点来讲两个方程式我可以解出两个未知数，这是二维的问题。所以到最后我们变成只是在解一个你们从小学就学过的，解一个联立方程式，但是就是二维的而已，只有两个未知数。而它指点平衡问题运用，像你们现在右下角看到这个图，这是一个钢管，然后上面用四根绳索把它拉的平均的力，你们仔细看，这个钢管也有一个重量，可是这个重量我把它延伸放上去，所以四个钢缆的力量跟钢管的重量是聚在同一点，我们可以把它当作一个指点。那这种运用就是，如果我知道钢管的重量，我怎么算出绳索的所受到的张力？我知道绳索所受到的张力，我才能选择适当的钢缆。反过来讲，也可以说，我知道钢缆的张力，
那我们要算出来它所能吊的钢管最大重量是多少。整个来讲，这个指点平衡问题就是钢缆的外力、钢缆的张力跟绳索重量之间的关系。这就是我们静力学上我们一直讲的，一个物体达到平衡的时候，作用在这物体上所有的力量、所有的外力之间的关系。那在我们举例题以前，好，下面这个是个很重要的，我们要跟各位介绍一个专有的名词。这边讲了两个，其实重要的是一个，第一个我们叫做 space diagram， 空间图。所谓的空间图就是用来描述你现在这个物理问题的现象一个辅助说明，这个不是实际的。那个图呢，你们课本上所有的习题的图都叫空间图，因为你们看，我从这个图形上我可以看出来，基本上来讲，现在是两个人用这两根绳索想要把这个木箱给吊起来，然后相关的角度尺寸我们通通知道。也就是若说我说给你题目是说，假设有两个人要利用这样子的一个滑轮结构把这个物质给吊起来，我要你算出来这个这两根钢缆，两个人手握的两根钢缆上所受的力量，如果我知道箱子的重量的话，这是问题。那这个图就可以让各位看得比较明白，这是一个空间图，就是等于把实际的物理现象用一个图形来描绘。但是我们在做应用力学的时候，最重要的是这个，这个中文叫做，就直译 free body diagram， 就叫自由体图，就那么简单。自由体图为什么叫 FBD， 简称 FBD， 这是一个专有名词，各位一定要记住啊。学工程的学生不要人家说你可不可以画出他的 FBD， 你说什么叫 FBDFBD 三个大写就叫自由体图。什么叫做自由体图？就是把我现在要处理的这个问题中间的某一个物体，以这来我们像，因为我们是指点，就说是某一个点单独的隔离出来，像这边这个 A 点所显示的，然后把作用在这个指点上所有的力量，这些这三个力量，因为只有三个，通通画出来，这种图叫自由体图。我再强调，为什么叫自由体，就是把你整个的物理架构中间的某一部分隔离出来，所以叫自由体。把那个图单独隔离出来，然后针对那个来讲，我们就说假设这个点是平衡的，所以那我们就要看作用在点上有些什么外力画出来。那如果从这个我现在就知道了，那从这个自由体图马上看到什么事，好，一个指点有三个外力作用，如果这个指点平衡，这三个外力的力量和就应该等于零，这我就可以用来写方程式，可以解问题。所以这个题目来讲，假设我知道这个箱子的重量，像这边所显示的，我要知道的是这个绳索 TAB 跟 TAC 它的张力，因为只有三个力，它的合力要等于零，所以我们这边可以变成你们这边所看到的这个重量加上我的 TAC 再加上 TAB 就应该是等于零，得到这个三角形尺寸你也知道。那如果我已经知道我的重量，这两个我们就可以用三角形的正弦定理或余弦定理，可以事实上用正弦定理就可以算出来，这就是自由体图的工作。所以我们下面讲的自由体图的目的，就是协助我们把必要的平衡方程式给弄出来。那一般来讲，因为这个只有三个力量，它变成的结果是等于零的话，就是一个三角形。所以我们有很多课本想用图解法，但我会建议各位，我也可以直接从这个图形，从你们现在看到的这个图形，我们就把平衡方程写出来。你们可以看左边力量 TAB 朝外，
它是50度跟水平轴夹角，右边的力量呢是朝右跟水平夹，所以我也可以从这个自由体图，我只举例把它的运动方程平衡方程写出来，也就是TAB 乘上负的 cosine 50 度，那就是负的 cosine 50 度 I， 这个就是 TAB 沿着水平方向的分量，然后加上正的 sine 50 度 J， 抱歉sin 50度接，这个就是整个 TAB 的力量，然后加上呢我们的 TAC 就是正的 cosine 30度 I， 然后加上 sin 30度接，然后再减掉我的重量 W 接，这就应该等于零。这边这个式子我就是完全看这个图写出来的，然后等于零，我们把 I 方向的分量相加应该等于零， J 方向分量相加等于零，两个方程是两个未知数，就可以把我们的 TAB TAC 给解出来。这个就是这个所谓的自由体直点的自由体图的功用。我们通常一般解应用力学问题，不管静力动力都会先画出自由体图，也就是因为你从这个图要看不容易，我们从这个图比较容易。下面我们很简单的告诉各位做这个自由体图的一个步骤，它有几个基本的步骤。像你这边左下角的这个图，你们现在看到这跟刚刚图很类似，这现在是一个引擎，用两边的绳索OK， 一边是 AB， 一边是 AD 的重量，两根绳索把它挂在那边，让它维持不动，它本身有它的重量。所以自由体图的第一步，因为我们现在谈直点，你就先选择你要的点。这边很明显我最合适选择点就是 A 点，因为我要知道的还是一样 AB 跟 AD 那两根绳索的张力是多少，我知道的张力我才能选定绳索的尺寸。所以第一步像我这样讲，把你要的那个点给圈出来，圈以后就假想把所有那个点的周围的连接通通割掉，通通割掉以后我得到这个 A 点，然后就把割掉以后的它的外面连接的地方都会给它有一个作用力，我们就把它的作用力给画出来。以这边来讲，这边这个是 TAB， 这边是 TAD， 还有一个重量。那这个外力里面，好，我们这边要告诉各位两点，它的外力我们有分，一个叫做 active 是作用力，一个叫 reactive 是反作用力。依据牛顿第三运动定律，作用力跟反作用力都是相对的。OK， 依据牛顿第三运动定律，它的作用力跟反作用力，永远记得它都是对某一个点来讲。我们现在是对直点 A 来看，对直，我们只拿下面那个重量，引擎的重量，对直点 A 来讲，引擎有一个重量，所以这个的引擎会有个力量往下。我们重新画一下，你们仔细看，假定这个是 A 点，这个是我的引擎，中间有一个绳索，我把绳两边卡断，所以呢绳索透过引擎会给这个一个往下的力，可因为这是绳索拉直点 A 的一个力量，这个就是作用力，但是反过来讲，这个直点也就会和拉这个绳索一个反作用力，这个就作用力，这个反作用同样得到。那这边呢也是一样，因为对绳索来讲，这边有个往上的，这边就会有一个往下的，这边有个往下的，
我画边边一点，它应该在同一条线上，就会有一个往上的。这两个也是分别，这个力量是代表绳索作用在这上面的作用力，这个力量呢是代表引擎作用在绳索上的作用力。OK， 那我们在前面这边呢，我们现在只画这边这一个，因为它外面连的是绳索，因此这一个力量就是这个引擎透过绳索作用在指点 A 上的作用力，但是指点会给别的地方反作用力。这一个力量就是那个 B 点作用在指点上的作用力，反方向就是指点作用在 B 上的反作用力，这是作用力跟反作用力。那我们要注意，我们要注意到的是作用力，你真正画指点的自由体图的时候，作用在指点上的外力一定是只画作用在指点上的作用力，你们自己记住，只能画作用力，也就是我那个指点它外围的环境给，然后把这个作用力都画出来以后，大家注意这一边，这个上面的作用力你们要标清楚。如果你知道力量的大小，像这边的重量，你就直接要在这个图上显现出来。还有这个力的方向，因为我们这边都知道，就要标示出来。如果你力量是不知道，举例来讲，这个力是不知道，我们就用一个符号 TAC、TAD 或是 TAE 等等，用符号来标示，这个就变成了未知数，也就是等于是说指点的自由体图就是把你要的那个点给隔离出来，然后把所有外界作用在这个点上的力量都标出来，你知道大小或方向就实际写清楚，像这边的角度，像这边的角度跟它的大小，你不知道的就用带变数，用一个符号 TAB 或是 TAD 或这个角度西打阿尔法随便你，这些就是你要求的。然后下一步把这个图给画出来以后，下一步就依据这个图写出我们的平衡方程式，所有作用在指点上的水平方向的外力和等于零，垂直方向的外力和等于零，然后解未知数。以这个题目来讲，我们要解的就是 TAD 跟 TAB， 解的是这两个。因此针对第二章来讲，我们指点的平衡问题就是两个步骤，第一个步骤依据题目把你要的指点的自由体图给画出来，有时候你不简单画个点也可以画一个钢体，如果所有的外力都是作用在同一点，我们待会有一些例题给各位看。第二步依据那个指点的自由体图写平衡方程式。那这边呢有几点要注意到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画自由体图的时候，所有外界环境，就是我讲的外界环境，以上面这个例子来讲，就是这三根绳索作用在指点上的作用力我们都一定要画出来，反过来讲反作用力绝对不要画在上面。我在强调作用力就是外面的这个指点周围的连结的地方作用在这指点上的力量，我们叫做作用力。反过来讲，因为有一个我绳索作用在指点上有一个拉力，指点就会作用在绳索上有一个反方向的拉力，那个就叫做反作用力。反作用力绝对不要在自由体图上出现，我来强调自由体图上要出现所有的作用力，作用在指点上所有的作用力，你们就把它想成是一种外力，外面的力，外面的物体给这指点的力量作用力通通要标出来，那指点给外面物体的反作用力绝对不要标出来。基本上任一个图绝对不能把作用力跟反作用力都出现，绝对不能出现作用力跟反作用力。这个我们等一下会用几个例子说明，这个你们多做几次你们就会习惯。反正我在强调自由体图上一定是所有的外界
给这个指点的作用力。那指点给外界的反作用力不要画在图上。这是一个要注意的。还有一个，我们这边有一个 no more force， 我们叫做正向力。我们这边看，我们这样一个力，我们把它叫做所谓的 no more force， 正向力。什么叫做正向力？我们 no more force 我没办法翻作正向力。所谓的正向，就是如果有两个物体相接触，它的互相给对方的作用力一定是在接触面的垂直方向。举例来讲，我这边有一个斜面，上有一个球，所以这个斜面作用在球上的作用力一定就是这个点的垂直方向，而球给这个斜面的作用力一定是在这个面的垂直方向。这个就所谓的正向力，就是两个物体相接触的时候互相给对方的一种压的力量，但是它的作用力的方向一定在接触面的垂直方向，一定在接触面的垂直方向。这个就是我们这边所说的正向力 no more force。 一般来讲，两个物体相接触的时候其实会有两个，一个是正向力跟那个方向了，还有一个是垂直正向力方向的力量，是一种切线力。我们以这个图上这个三角形来讲的话，这个斜面来讲，这个球除了给它一个这个方向的力的话，它基本上还会有一个水平方向的力量，比如说这样子，沿着平行于这个平，也就等于说任何两个物体相接触会有两个力，一个是垂直于那个面的力，一个是平行那个面的力。那平行那个面的力我们基本上就是所谓的摩擦力。会跟各位讲这个是你们大家考虑到很多指点比较没有这个问题，将来谈到钢铁就会有这种问题。你摩擦力你不能漏掉，你是要算的，不能够漏掉。 OK， 这是几个名词。还有我们现在另外呢，常常作用在这个一个物体上的，我们就是叫做重量。 OK，所谓的重量就是把这个物体当作无数多个指点，每一个指点的小质量的集合，我们叫做，我们把这个叫做这个物体本身的重量。然后这些力量集中的点我们就叫做重力中心。那个我们怎么找重力中心，我们将来在第五章的时候，本身我们将来在第五章我们将来的第五章我们会跟各位谈。这边只是先顺便讲，假定有一个物体刚好有三个互相垂直的对称面，这三个垂直的对称面的交点我们就叫做这个物体的重力中心。这是顺便说一下，只是提醒各位，很多时候你必须要把物体的重量给考虑进去，因为我们现在谈只是一个指点，重量就是作用在那个物体的指点上。将来如果我们要谈到钢体，它的重量就是作用在钢体的重力中心，这个 center of gravity。 那题目一开始会告诉你们重力中心在哪里，那第五章我们就会告诉各位怎么找各种奇形怪状物体的重力中心。好，那我们先在下面呢，到这边为止我们已经跟各位讲了，假定一个物体有好几个外力作用在上面，而这些外力的重量那个力量的作用线都通过同一点的话，我们可以把这物体当作一个指点，而一个指点受了好几个外力，它平衡的充分必要条件就是外力和等于零，而外力和等于零就相等于是每一个单独外力 X 方向的分量相加等于零， Y 方向的分量相加等于零。所以步骤就是，第一，画出自由体图，找到适当画自由体图；第二，就是依据自由体图找出每一个力量
分别在随 x 或 y 方向的分量，那它等于零，然后就解连立方程式。好，那我们这边呢，先给各位举几个例子。我们这一小节的第一个例子就是你们课本上的第五个例题，它这样子：现在这是一个码头，一个轮船在卸货，卸的是一辆汽车，这个汽车的重量是8000牛顿，我们已经知道它的重量是8000牛顿。它基本上来讲，它这边主要是用钢缆，上面的钢缆跟垂直轴只差2度，以及下面架车上这个钢缆作用在这个 A 点上面。然后真正你们旁边看那个 AC 就是什么呢？因为你这钢缆直接吊上，有时候车子会晃，所以我在 A 点那边连了一根绳索 AC， C 点是另外旁边一个工人用手拉着，我就是那个工人是用手拉那个绳索 AC， 然后来调节这个汽车的位置。你要让它慢慢的调整，它轻轻放到地上，不是摔下来的。 OK， 那我们现在知道这个绳索 AC 跟水平轴的夹角是30度， AB 是钢缆，车子的重量是8000牛顿，而这8000牛顿会完全作用在那个 A 点上。所以我们现在知道 A 点上有三个力量，一个8000牛顿朝下，一个是 AC 的张力，一个是 AB 的张力。那题目就是要我们算出来这个绳索 AC 的张力是多少。因为也是一样，你一定要知道 AC 的张力，你才能够知道你要选多粗的绳索。你不能拿一根嘛缝衣那个缝衣服的线去调那个车子，你想也知道它会断掉的。所以我们要算它的张力到底是多少。那这个就我们看第一步，我们就先选择 A 点，因为 A 点是三个力量都作用在这边，它就是一个直点。然后 A 点呢有三个力量，所以第一个我们先画出 A 的自由体图，如这边你们所看到的，一个是8000牛顿的力量朝下，另外呢角度我知道，所以这个 TAC 跟水平轴夹角30度，但是TAC 的力量我不知道，所以我用一个 T sub AC， 指的就是从 A 点到 C 点的这个张力。然后还有一个 TAB， 角度我也知道，跟垂直轴成两度，跟垂直轴成两度，然后跟那个它的大小我不知道，我们用 TAB， 因为只有三个力量，我们知道它的合力要等于零，所以会变成一个封闭的三，会变成那个封闭的三角形，所以我们会变成右边的这个图，也就是等于 TAC 加上 TAB 再加上朝下的这个重量8000，刚好会回到原点。你得到的这个三角形以后，因为我知道 TAC 跟水平轴夹角是30度，所以这边呢我们看到它是120度，跟这边的夹角是2度，那最后这边的角度呢就是58度。如果你能够把这个三角形给画出来，就三个力量的和成一个封闭的三角形，那剩下的问题就很简单，依据正弦定理，依据正弦定理 TAB 比上 sin 120度等于 TAC 比上 sin 2度等于8000比上 sin 58度，所以我们马上把 TAB TAC 都算出来了。这是你们课本上的解法，但是你们要做解法以前，第一步这个图容易，自由体图容易画，你要画得出这个三角形要画对，你画错就完全挂了。所以我们后面给各位另外一个解法，这个建议各位抄一下，你们抄一下会习惯一下。这个就我讲的，直接把每一个力量沿着 X 跟 Y 的方向的分量写出来就完了。所以你们现在看我这边的式子，第一个是 TAB， OK， 那是它的大小乘上它的方向，然后 TAB 呢就是 TAB， 因为它是跟垂直轴夹两度，而且很明显在第二象限，所以是负的，你们看负的 sin 两度 I， 因为我的水平分量，因为这是三角形嘛，
你们看这边这个三角形，所以水平分量是 sin 啊，记得是 TAB 的 sin 值，所以 TAB 乘上 sin 两度的 i， 而且要带一个负的，应该是 TAB 上负的 sin 两度的 i， 加上 cosin 两度的 j， 那垂直方向的分量，然后接着我们加上我的 TAC 呢就是 cosin 的30度 i，然后它的 y 是朝下是负的，所以减掉 sin 30度的 j， 最后再减掉8000牛顿的 j 朝下，这个都完了以后，我们就把 i 方向的分量凑在一起，加上 j 方向的分量，然后因为这个整个等于零，所以 i 方向的分量等于零，j 方向的分量等于零，我们会得到两个方程式，两个方程式。两个未知数就可以把答案解出来，这一个式子各位可以抄一下回去再看一下，这个乍一看比前面你们课本上用这个正弦定理来解的要复杂的多，但是我在强调你要复正弦定理，你的先决条件是你比较很熟练的把这个三角形画得出来，而这一个解法我不要做什么，我根本不要，我只要看到自由体图把分量写完就完了，我个人会比较偏好这种解法，乍一看比较啰嗦，可是你不要忘了，如果你有四个分力量的话，你一定要这种做法，因为四个力量就变成多边形更啰嗦，所以进步的早点熟悉这种写法，早点熟悉这种写法。这下面是你们课本上的第五个例子，我们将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这个的第二个例题，也是你们课本上的第五个例子，它这个很单纯，现在这边呢有一个箱子30公斤摆在一个斜的轨道上，这个斜的轨道跟水平的角度是15度，所以基本上很直觉的，你箱子一摆在这边，这个箱子会就往右下的方向滑下去，因此我们旁边用一个力量 F 来顶着，这个 F 大小我不知道，方向我们假设跟水平轴的夹角是阿尔法，阿尔法多少我也不知道，这个是很简单问题，就是箱子重量然后往下滑，那我应该要用我的那个 F 的方向应该是多少，使得我施的力量最小，很明显直觉没有知道，我阿尔法的角度一变， F 的大小一定会变，你角度选不对，你可能要用很大的力量去顶这个箱子，你阿尔法的角度显得对，你 F 这个力量就可以用得比较小，所以题目很单纯，就是问你阿尔法角度应该等于几，使得你可以用最小的力量去顶住这个箱子。好，这边我们就看，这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各位看下面的这一个图，因为它这边画的是一个轮子，我们刚刚已经讲过，如果箱子，这箱子跟这个滑轨就是一个平面接触，我们讲过应该有两个力，一个是正向力垂直于这个接触面的方向，还有一个是平行于这个接触面方向的摩擦力，可是通常图形如果画的是个轮子，意思就代表摩擦力很小，我们可以忽略摩擦力，所以这一个你们看下面的那个左边的图，我们画出的是这个箱子的自由体只有三个外力，一个是重量垂直朝下，就是30公斤乘上 9.81， 记得我们要换成牛顿，所以30乘 9.81 就是294牛顿，然后有一个反作用力是正向力，就是你们这边所看到的 P， 然后有一个 F 方向我不知道，就是一个阿尔法，那如果这三个是合起来是要等于零的话，也就是说像右边这个图形所看到的这个290是朝下，加上我的正向力 P 再加上 F 刚好是要封闭，那我不知道这个 F这边的这个 F 的方向，可是你们这边看就知道，如果 F 要最小， F 也就是从这边的这个点连到这条线的一个距离，
所以从这边图上马上看出来 F 要最小，它的条件就是 F 的作用线跟 P 的作用线一定要垂直，才会使 F 最小。所以因此这个问题答案马上就出来了，我的阿尔法就是要使得 F 跟 P 的方向是垂直，所以阿尔法就是15度，也就跟这个斜面平行的方向施的力是最好。阿尔法等于15度， F 的大小呢也是一样，因为这边已经是直角边，这边是294，所以 F 就等于290，就等于我的重量294乘上 sin 15度，这是我们所习的所施的力。那这题就做完了，这个非常简单。可是这个例子我们跟各位讲，主要是告诉各位这是一个典型的，它是一个钢体，我们把它当作指点，可是它的三个力量 W F 跟 P 都贡献，所以我把这个箱子当作一个指点，但我画图就不见得画一个点，我还是把整个物体画出来。可是这就是它，实际上我们就是当作钢体，但是它的平衡方程式还是外力和等于零就够了，不要考虑到力矩，因为这题目不要考虑到力矩。 OK， 好，第三个是你们课本上第六个例题，这个例题很有意思，它是一个实际的真正的实验问题。问题是什么呢？比如说我们在设计帆船，你们看一下，我要设计帆船，那你知道设计帆船里面很重要的因素就是我船壳的形状，我们的船壳形状，我就希望帆船嘛都靠风力，风是固定的了，你要越快的话，最好的就是这个帆船在水里面水流给它的阻力要最小。这个你们将来在大三流体力学会告诉你们怎么算，就是什么形状的外壳在流速多少的水里面它理论上会有多少阻力。可是这个都是计算，计算会有假设，这个例题就是说我想实际用实验来测试我这个帆船的设计的外壳它的阻力。它的测试方法很单纯，我先依据我的设计做出一个帆船模型，你们现在图上看到的就是上视图帆船的模型，然后我帆船呢，然后这边是一个水槽，水槽我给它固定一个速度，那我帆船摆在这边，周围你们看，我用三根钢缆啊绑住这个船头 ABA 那个 ABAC 跟 AE 三根钢缆，如果那个钢缆是松松的，钢缆是松松的，再加上水流，就是这是你们看，这个是船 ABACAE， 钢缆是松的话还有水流，又一个阻力会推，这个就会移动，所以我就来慢慢的调整我钢缆的拉力，我在 A 点，不是 A 点， B 点 C 点跟 E 点分别慢慢调整我钢缆的拉力，调整到呢在这个水流之下这个船不会动，也就是这时候达到平衡，这个达到平衡也就是说我的 ABAC 跟 AE 的张力加上水流的阻力和刚好等于零，那我就可以把水流的阻力所谓的 FD 给算出来。那我们现在已经知道的是我量出来的 AB 的张力是200牛顿，这边 AB 的张力是200牛顿，这边 AE 的张力是300牛顿， AC 我不知道，题目就是要我们算 AC 的张力跟水流的阻力 FD。 那我现在了解这个题目，这就是一个典型的实验，你就是自己规划实验，你就可以了解你设计的船壳它的阻力是多少，在某一个固定的流速之下。那我们第一步就是放 A 点的自由体图，如右上角这个图所示，所以你们看它有四个力量，第一个是 TAB， 因为我不知道它的
事实上我也可以写200，不叫用 TAB， 我们先用符号 T sub AB， 这是朝左上方，它跟垂直线的夹角我们叫阿尔法。TAC 是朝右上方，因为张力永远是朝外的，作用在直线上，作用力跟那个垂直夹角是背打。然后最下面是 TAE， 这个我们知道300牛顿朝下，然后水流的阻力就是 FD， 这个 FD 朝右，所以作用在这个的点 A 点上面就这四个外力，然后它现在刚好达到平衡，其中 AB 的张力是 200，AE 的张力是 300， 这是我们知道。AC 跟 FD 这样位置是我不知道，但方向我们都知道，因为他们的 AB 跟 AC 跟垂直线夹角分别是阿尔法跟贝塔。那这边我们已经告诉各位尺寸， OK， 我们已经知道那个尺寸， A 到垂直线的距离是7公尺，不是， B 到垂直线距离是7公尺， C 到垂直线距离是 1.5 公尺，然后嘛 A 到这个岸上的距离是4公尺，所以我们马上很容易 tangent alpha 就是等于4除上7，我就可以把 alpha 做出来。 tangent beta 等于 1.5 除上4，不是 tangent alpha 应该是应该是7除以4，tangent beta 应该是 1.5 除以4，我马上可以把 alpha 跟 beta 角度算出来。我知道 alpha 跟 beta 角度，我就可以算出来 TAB 跟 TAC 沿着 X 和 Y 方向的分量，这是一种算法。反正我就知道 cos alpha cos beta 都知道了， sin alpha sin beta， 如果 alpha 知道的话，这个 TAB 沿着水平方向的分量，这边的 TAB 沿着水平方向的分量，记得是负的 sin alpha， TAB 沿着垂直方向方向是正的 cos alpha， TAC 呢沿着水平方向的分量是正的 cos beta， 垂直方向分量是 cos beta。 我们因此我先把 alpha 变成 cos beta， 但是它还有另外一个做法，我不见得要知道 alpha 角度，因为这个很明显是个直角三角形，所以我也可以反过来，比如说先算出 A 到 B 的距离，也就是7的平方加上4的平方开根号， OK， 7的平方4的平方开根号，得到一个 8.06， 那我就很明显知道 cos 阿尔法就是等于4除以 8.06， sin 阿尔法就7除以 8.06，我不要知道角度，我这样可以算 cos 阿尔法跟 sin 阿尔法的值。同样的道理， A 到 C 的距离是 1.5 的平方加上4的平方开根号，最后变成一个 4.27， 然后 cos 贝塔就是4除以 4.27， sin 贝塔就 1.5 除以 4.27， 我还是可以算得出来。知道了这个以后，那我们就可以找出来作用在 A 点上的四个分力量，每个力量的分量。首先我们先算 AB， 大小是200，所以就是200乘上负的，我刚才念过了，负的 sin 阿尔法 I 加 cos 阿尔法贝，那个 cos 阿尔法 J。 同样的道理 TAC 呢它是不知道，所以我们写未知数是 TAC 乘上正的 sin 贝塔 i 加上 cos 贝塔 j。 那 TAE 就很简单，是负的 300j， 因为它是朝下， FD 就等 FDI， 所以把这四个力量 i 方向的分量和相加等于0， j 方向的分量和相加等于0，然后两个方程式解两个未知数，一个是 FD，一个是 TAC， 就可以把这个水流的阻力给算出来。所有的这三个，这个结束了，这我们等一下给各位看。这个结束，这个下面的这个图纸让你们知道，如果你要把刚刚的这边的这个变成那个用图形法，你就会得到左边的
这个多边形，然后你剩下就是看你怎么用这个多边形来解 FD 跟 AC， 这个就变成看你高中几何学的有多好。这个基本上来讲会比上面的这个可能会啰嗦一点点。那这个的结束了我们这一个小节，这个小节谈到的就是假定一个指点受到的是平面外力达到平衡的时候，怎么找出作用在指点外力上的关系。基本上就是 X 方向的分量和等于0， Y 方向分量和等于0。